对不对？你让我把我驾照证马上就拿过来了，你现在又说让我给你100块钱是什么意思？嗯，老师的一个，他还逮着我了。是啊，他说我要超载了。你放屁！他妈的逼啊！是谁收了100块钱？妈一定是，好的好事。你干过来。把你喊我弄死了。我是外地的，怎么了？不要啊！人家说谁就是买的大鱼，你问他，他在这里。啊！棉花的，他妈的逼！我的车还没出来，我有驾驶证，马上送过来。啊？是不是？我是说你又说扣我车什么的，我又不是没有，这证件什么都有。他妈的逼！你要打、哎、来，哎，你什么、啊、这么厉害啊？哎呀，真的是无法无天了，我就不给你钱。哎呀，等一下，